同样在中寮乡清水村的清水大农路是连接龙凤瀑布的支线，附近种了很多农产品，但是路面相当的滑，路况也不好，是相当危险。在当地农民的叮咛之下，县长林明志也马上来到现场勘察。走到这条山岳道路，一边是阿摩陀路面，另外一边是什么都没破碎上弯水的草路，对这些农作物就下山的农民来说是相当危险。因为那条路路面已经都不太空的了，那也很久的吊车、哦、那个车子到那边都会那个没办法过空转、哎、空转、哎、那个行车安全也较危险的了，麻烦县长这样子路没空这么走，对啦，真危险啦、哦啊，即是讲，即个路呐，啊，上头通才有法度，啊，即老伙仔又搁无法度，啊，即咱拢出去，啊，拢吼，拢会转来，啊，即人是啊做红路吼，嘛唔知啊，较袂迄类安尼啦。而且这条位在中寮乡清水川清水段的农路，是连接两峰瀑布的支线，附近种了真侪农特产品，但是路面是相当的弯，路况阁歹，加上路的中段并无铺设路面，是相当的危险。在农民的叮咛之下，县长林明志马上来到现场勘察了解。路大吼，要进出来真不方便的，所以咱嘛很尽力为啊，就来甲咱县政府啊欢迎叮咛啊，啊今日来会勘哦。啊，这个确实有需要做，啊，咱就决定吼，爱尽量甲做好，互咱百姓农产运输啊，会当较安全、较方便的吼。啊，咱只水果啊，落面较控好，才袂去有害去。啊，所以咧，即咱的请咱的养护科啊，啊，就紧来设计啊，发包吼。啊，即工程费超爱50几万吼，所以咱嘛是爱甲只白点有需要，咱甲做好。在县长甲管护团队勘察过了后，嘛进一步的表示，虽然需要铺设的农路只有150公尺左右，不过算是清水川连接两峰瀑布的重要三要道路之一。嘛请到干务处来将农路铺设阿摩陀路面，同时实施3处的回车道来提升道路的安全性。嘉玲山差不多。